睁开你的眼睛，什么也别说，你的心中把一切都告诉了我，不是你不在意，不是你不想懂，是你无法拒绝爱的诱惑。青春的脆弱，爱也爱过了，做也做过了，何必在意那过期的承诺？心窗把一切都告诉了我，不是你不在意，不是你不想懂，是你无法拒绝爱的诱惑。爱也爱过了，做也做过了，何必怨恨那青春的脆弱？爱也爱过了，做也做过了，何必在意那过期的承诺？我估计这会儿你应该下班了，所以我特地过来抽空看看你。啊，我给你带东西了。什么？你需要的东西。打开看看。你怎么知道我需要这个？那天在你妈妈家，你的收音机摔坏了，我看见你伤心的样子了。那部收音机跟了我好多年了，不过这个我不能要。只是一部收音机而已啊！啊，我估计你这两天挺忙的，肯定没时间去买，所以你就先拿着听着吧。啊，上车吧，我带你去接淘淘。哎，喂，我是小慧，你爸的女朋友。你想干什么？我想找你谈谈。对不起，我跟你没什么好谈的。
这事儿你别想避开，我会来找你的。上车吧。新买的收音机？不是，是范子庆送的。我原来那部被我妈摔坏了。他怎么想起你买收音机了？我只是暂时听一听，等我有时间去买个新的就还给他。格文，我们多久没有亲热了？怎么突然想起问这个？那天妈在你衣服口袋里发现一瓶药。妈总是喜欢乱翻东西。格文，我们这么长时间没有亲热，是不是因为你身体的原因？知道，可能吧。太累了，早点睡吧。你也早点睡。哎，你先别急着睡，我想跟你聊两句。明天早上还上班呢，有什么事儿明天早上再说，行吗？小李，我想请你吃中午饭。你找我有什么事儿就直说吧。对不起，我很感激你能给我一个机会和我坐在一起说话。我一再这样找你，我知道我很冒失，可是我没有办法，才这样做的。我不知道我能帮你什么。你的情敌是我的亲生母亲啊。我知道，可是我实在没有办法。我怀孕了。
什么？我怀孕了。我已经三十好几了，在这之前我已经流过好几次了，如果这回再不把孩子生下来，我就再也不能当妈妈了。小李，我不想当你父亲的情人，我想跟他结婚，我想把孩子生下来。我父亲知道这事？他还不知道，我还没有告诉他，你是第一个知道的。小黎，你能帮我吗？奶奶，哎，回来了。今天吃什么好吃的？给你捞馅饼吃，爱吃不爱吃？爱吃。好。涛涛，别在这捣乱，先去做作业。啊，妈，我来帮你忙。喂，哪位？哦，是亲家母啊。淘淘，淘淘不在跟前。哎呀，这段时间他病着呢，别提多劳人了。他不方便去看你。对，起不了床，就算了吧。哎，不用不用不用你费心来一趟，我让小李跟你说啊。小李，哎，来，快点儿。来了。妈，您叫我。你妈的电话啊。妈电话，爹。你给我过来，走，做作业去。喂，妈，想淘淘了。他在做作业呢。这两天给我把淘淘带过来。你婆婆对我还推三阻四的，不让我看外孙女，哼，我从此不会进他杨家的门了。妈，小李，你回去可以，但不能把淘淘带回去，孩子还小，万一受到惊吓，谁都担待不起。妈，我知道了，没事的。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我今天晚上刚好没事，过来陪陪你妈。我妈呢？在屋里。坐。怎么了？脸色这么不好看？是不是遇到什么烦心的事儿了？跟我说说。有什么好说的？你又不是围城中人，体会不了这其中的酸甜苦辣。那你可以帮我预习一下功课吗？算了，免得让你提前绝望，还是不说的好。你完全没有必要委屈自己，一个家，当你必须要放弃自我才能够去维持它的时候，那它已经没有存在的价值了。小李啊，我不希望看到你不开心。我来了。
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来陪陪老太太。谁啊？啊，妈，是我，我来。你不是有事吗？别来，省得麻烦。小莲，我回家听爸说了，你别生气。妈就那脾气，咱们回家吧，啊！我想站在这坐一会儿。闹别扭了。我说杨格文啊，小李嫁给你享过一天福没有？你一个大男人，好意思这样待她？哎，你当初是怎么给我表态的？妈，跟格文没关系。你还向着他呢？我就知道他跟他家人串通好了。合伙欺负你，给你脸色看的。妈，你别动气了，咱回屋歇着吧。你别管，我有话跟他说。杨格文，我跟你说，自从我出院，你就没让我见过我外孙女。你如果承认我是你岳母，明天你就把涛涛领来；如果不领来，从此以后别进我家门。妈，小李，那姓范的也太居心叵测了，居然借着老太太来跟你套近乎。老婆，你看，要不然咱们这样，明天把淘淘接到你妈这儿来，行吗？咱们一家三口来个合家欢，让你妈也高兴高兴。愿意，我们老了图啥呀？我就愿意我外孙女吃好喝好。妈，您就那么点退休金，还是留着自己花吧。淘淘还小，想吃什么用什么，以后机会多的是。就是嘛，妈。哎，想想我们那时候也怪可怜的，整天呀、啊、就知道从嘴上省。小的时候啊，也亏你了。这么多好吃的。哎，别动，等舅舅来了再吃啊。舅舅，姥姥，我饿了，不想等他了。没礼貌，姥姥不喜欢你了。舅舅，淘淘又哪来的舅舅？子庆不是淘淘的舅舅，淘淘，一会儿要叫舅舅啊。嗯。怎么，他又要来？这是我的家，他是我的儿子。他怎么不能来？格文，你看妈做了这么多好吃的。来喽，子庆，快快坐坐坐下。哎哎，来来来，尝尝妈给你做的辣子鸡。哎，快吃。妈，哎，真香啊，好手艺啊。哎，啊，嗯，让大家久等了，真是不好意思。在我妈的眼里。你是贵宾，淘淘。叔叔才一天没见你就想你了，你想叔叔没有啊？叔叔，姥姥让我叫你舅舅。淘淘，等过年的时候，舅舅给你买个灯笼，打灯照旧，好不好？舅舅，过年还早着呢，别忘了舅舅。小李啊，我准备给凡凡和淘淘请一个家教，你觉得怎么样？这样咱们就不用再操心这两个孩子的学习了。范先生，我们家的私事儿就不劳你操心了，你对我们家的照顾也太无微不至了，我们可承受不起。子清现在是我儿子了，
你别一口一个范先生客套，现在是一家人了，人家替涛涛着想有什么不可以的，哪儿像你从来不把时间用在自己的女儿身上，还不许他舅舅替他着想。涛涛，来，谢谢舅舅。葛文，来，这是你爱吃的香菇炒肉。还香菇炒肉呢，我看我就剩下刷盘子的份儿了。行了，来喝点水。你就当做给老太太演场戏，哄得高兴不就行了？演戏？你该去问问你那个不知道从哪冒出的弟弟，打算什么时候取而代之啊？你是不是喝多酒了？司马昭之心，路人皆知，要不然，办得着用什么送录音机这种小恩小惠来讨好你吗？你小点声好不好？你放心，你老婆跑不了。够恬不知耻的了。哼，登堂入室的，一口一个骂，我听了直犯恶心。你，那你平时对你丈母娘做的又怎么样？我是做不了那么下贱。你，太下贱了，逗着小的，哄着老的，还不是为了勾引别人的女人？你给我醒醒酒吧。江玲，我准备给凡凡和淘淘请一个家教，你觉得怎么样？这样咱们就不用再操心给孩子学习了。人家范子庆高大英俊，温柔体贴，又有钱，又会讨人喜欢，从哪方面不比你强啊？小林，到大床上睡好吗？我有话跟你说。我好困，我想休息一会儿。怎么来了？家里出什么事儿了？我就不能专程来接你啊？我刚给妈打过电话，让妈今天去接淘淘。我下午请假了，特意订了一桌酒席，准备请丈母娘吃顿饭。啊，还有范子庆，把正好也叫上，好吗？没事，请他吃饭啊。还有更精彩的内容，不过暂时保密。子庆，衣服挺好看的，
就差正好了，咱们开始吧。啊，不用等他了，我们先吃吧。大家把酒杯举起来。妈，这杯我是敬您的，祝您身体安康，心情愉快。范先生，我不会喝酒。哎，抿一口是个意思，让我妈高兴啊。我这第二杯就是敬你的。我又没有什么可喜可贺的事情。范先生，谢谢你对我妈的悉心照顾。来，谢谢啊。子庆啊，这酒你得喝。喝。谢谢你了，喝了。这杯酒是为我老婆的，我要感谢她的贤惠和付出。在此我要宣布一件事情，今天晚上我要和小李去再度一次蜜月，吃完这顿饭我们马上出发。你说什么呢？哼，出发了，我已经都安排好了，在优美的风景区订了一套别墅。对不起啊，我来晚了。你怎么才来呀？子庆，这啊，我有点事儿。到底出什么事儿了？他老婆给我打电话了，他把我给骗了，又把我给耍了。算了，别说这个了，影响你心情。今天我来晚了，我自己先干一杯。范先生，我还要敬你一杯啊。我还有什么好敬的？当然有啊，我要感谢你对我老婆格外的体贴和关心。好，这杯酒我得喝。小李还值得我这么做。杨先生，我也应该回敬你一杯。不管怎么说，我很高兴，很高兴认识你啊。今后你我二人打交道的机会恐怕会很多，越来越多。好，来。好，看你们俩喝得那么爽快，我也陪你们干一杯。服务员，你好，先生。对不起，杨先生已经买过单了。再来点什么吃？好的，稍等。子庆，真对不起。没事，这很好。哎，这很好，这样挺好。你没事吧？就喝了几杯酒吗？没事，没事就好。子清，我想求你件事。有什么事你就说吧。不是我的事儿，是正好。
他今天的情绪有点反常，一会儿我们走了，我想让你帮我照顾一下他。你们夫妻度假，他有什么不开心的？不是因为我们，是他的私事儿。他好像失恋了。我也失恋了，谁来陪我呀？小李，你们在说什么？哎，咱们该走了。我想求范子庆帮我照顾一下正好。反正范先生对当护花使者也很在行嘛。哎，这个差事范先生能干啊。格文，那我和我老婆去度第二次蜜月了啊。我妈和正好小姐就拜托你了，范先生。哦，拜托啊。都交给我吧。正好，有对象了没有？有了，不过没了。为什么呀？这么漂亮的姑娘，哪个男人要丢了？我看她是瞎了眼了。子倩，你说是吗？我看这种人应该把眼珠子抠出来，扔在地上用脚踩爆。你怎么这么狠啊？你变态啊！他是逗你开心的，他人可好了。又老实，他也没对象。哎，我看你俩挺合适的。哎呀，阿姨，你快别乱点鸳鸯谱了，人家心里啊早已经有人了。我怎么不知道呢？你问他，他敢说吗？子清啊，谁啊？跟妈说，我去跟你说和。正好，没事吧你？嘿，有人急了，我偏说。他心里啊一直爱着。哎呦，再说我把你从车上扔下去。妈，我送你回家吧。好干什么？你到家了。别闹了，快送我回家。你不失恋了吗？喝酒去吧，把自个儿喝一物我两忘，你就没工夫跟这瞎男人开涮了。到时候你就没工夫在这乱耍人了。你看着人家夫妻两个冤梦重温，嫉妒的快发疯了吧？关你什么事儿啊？不过呢，你找人撒气儿，找我算是找对人了。喝你的酒气儿吧。你少碰我！我敢打赌，你要是知道是谁给杨格文出的主意，你会喝的比我还多。主意是你出的？正是，就是我，怎么了？二位请。很高兴为二位服务，如果你们有什么事情，请打我们总台电话。谢谢。二位晚安。好，再见。
闻，这个花好香啊。喜欢吗？喜欢。人家的家事儿，你去多什么嘴啊？你信不信？你扯了一晚上别人的老公，你干嘛偷亲我？没劲。你不也是一晚上惦记人家小两口在干什么呀？喝呢。被警车给拖走了吧？
格文精心安排的浪漫之夜，结果却使我们两个一个失落，一个尴尬。我突然无法确定自己的未来会不会像父母或张英奇那样，在无限的煎熬中度过。醒了，虐待狂！我怎么在你这儿啊？得问你自己，你都干什么缺德事儿了？我都干什么了？我就记得你昨天晚上一直在不停的灌我喝酒，好像还骂我来着吧？还差点动手打我呢你！你做梦吧，还是脑子真进水了？昨天晚上。可是都是你一直在用风凉话折磨我呀！不跟你扯了，懒得跟你扯。哎，我不记得后来发生什么事了啊！我怎么会在你这儿啊？你失忆了，我偏不告诉你。来。真的，我昨天晚上都干嘛了？你呀，什么坏事都干了。不会吧？我先走了啊。哎，胆小鬼！去厨房把早点吃了再溜也来得及。我不饿，再见。这事千万别告诉小李，拜托了。白痴。拒绝过简单的忧伤，青春。
手上手上